完了，轮胎被困住了，谁来解救你啊？你看那四处一动都不敢动，这块拦住了。出来儿子，出来呀，你出来，你出来，来，你这死猪。一点也不放弃。你都给挠成这样了，你还不让人说话？你不是个好吗？哎呦，哇，好臭！踩粑粑了，出来了又进去了。给你邮你媳妇家去吧，行吗？你去不去？去趴趴你媳妇家。你那四叔，你这眉毛挑来挑去，自己就进去了是吗？你要照相还迟到啊？我没有照相，我就把箱子往这一放，他自己就进去了。干嘛呀？这是？悠走吧，给你悠走吧，行不行？你说上哪儿？